虧麻了呀！我本来想今天博反彈的，結果今天给我拉出更大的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，指數在4000點附近，我的收益還不如3300點呢。哎，我在熊市裡我也没連虧4天呢。都說了要玩遊戲，我只玩同花順啊！2億玩家同時在線，5000多只英雄任你挑選。他们也没说5000多只英雄裡面他媽4000多只，他们都是叛徒啊！我嚴重懷疑我們的股市有內鬼，連虧了7天，啊都不見紅，去賭場也不至於連虧7天吧？兄弟們，每天4000多只股票下跌，這誰扛得住？你家裡是金礦，你也扛不住這種個跌法呀！今天都這樣了，還有粉絲跟我說我是紅的，讓我別叫了。你們漲的时候，我是一點兒也沒漲。你看看這兩隻這個籌碼峰，它為啥今天紅啊？它跌不動了，就這個價位已經沒有人在裡邊了。你看看籌碼峰，一個人沒了。真的是中華文字博大精深，贏麻了，感覺又贏麻了。下次能不能換一個贏法？到底誰今天紅啊？我感覺大 A 就他媽是體弱多病，癌症晚期，命運多舛。他就跟那個祥林嫂似的，不對，他就跟那個林黛玉似的。兄弟們，今天又虧10個，今天是整點銀行股，買进去就跌了，买进去就暴跌，这没辦法，亏了咱得認。然後最讓我沒想到的是，今天沒有幹過小日子，是技術性調整，沒事，哎，沒事，不要怕啊，是技術性調整，不要怕，是不是真的沒事啊？哎呀，跌了。中日的微妙關係在高市掃描台灣有事言論後呢，再度升級。中國在14號突然間宣布國民暫勿前往日本，一時間國內小粉紅高喊堅持到底，打他到服。10月18號，亞股全體表現低迷，大陸媒體卻開心地直呼日股受到中日關係惡化影響，日經225指數下跌約3%。但是呢，中國股民則批評官方怎麼不回頭看看 A 股，也是一片綠油油。虧麻了呀！2萬多呀，2.4個。哎呀！今天大 A 的脊梁不能彎，大 A 任何時候都可以跌，甚至是大跌，但唯獨今天不行。就算是要跌，那也要比隔壁市場跌得少。這是臉面問題、尊嚴問題。量化機構。主力，你們都爭點氣吧，別讓前提股民瞧不起你們。我昨天剛說大 A 還可以，今天就比我預期的爛的要死，幹嘛都不知道的，今天跌成這個鬼樣子，就我所有的票都是綠的，所有的票都不行，虧得一塌糊塗。誰家孩子天天哭，誰家叉叉天天說啊？今天全線崩塌，4100家大漲是吧？我也不想找理由說什麼老美那邊降息預期變低了是吧？日經這邊跌了多少？韓國這塊跌了多少？咱不找那個，你就看題材這塊，龍頭被關小黑屋了是吧？題材熄火了，科技大票一蹶不振的，而新能源呢更是今天下砸的帶头大哥，大餅也跌破9萬美元了。兄弟們，我只想說，按照慣例來講，該給甜枣了吧？該給了吧？家人們，大家都在說今天是尊嚴之戰，我也曉不得是為啥子，但是看到那個指數確實是多無語的。綠吧，綠吧，反正都已經習慣了。A 股任何時候都可以跌，這時候跌，你告訴我你是什麼意思？臉面呢？尊嚴呢 ？A 股，挺起你的腰桿，給我拉回來，壓倒小日子，給我們散戶一個交代。大 A 真的全是套路。外圍漲你不漲，外圍跌你咔咔跟，4000點這個位置你還要待多久啊？好惡心啊！日經暴跌0.1%，大 A 微調0.46%。這個主力是真的看不懂形勢啊，真的是聽不到我們股民2億股民的呼喚呢。這麼個日子他都不給我拉紅。我都不知道這些主力到底幹嘛？你們眼裡真的是不是除了減持，除了把你們的票賣給股民，你就沒別的事兒了啊？這市場都被你們玩壞了，你們真的是把股民當小日子整啊！你們這幫人。從中國股票平台同花順行情中心可以看到，中國 A 股18號有1260只股票上漲，4123只下跌，讓股民陷入了一片哀嚎。甚至呢，有博主直言，建議中國股民特別是新手遠離大 A，
因為這一系列的操作的背後並不單純，這股牛市其實就是政策牛市。從去年9月開始，它的核心目的就是幫助國企和地方化解鐵量債務，而且呢，核心手段那就是增發股票，然後套现化債。目前基於這樣的一個前提觀點之下，如果你是股市小白，此時最好不要進入股市。雖然現在是大盤4000點的牛市，但絕大多數人還是虧錢。就算極少部分的人做對了銀行與科技這2個板塊，但由於他們是做短線，他們拿不住，一樣是賺不到錢。那麼也就是說呢，他們可能會在高位買，然後等它回調的時候呢，在低位賣，照樣虧，因為他做反了。老金，你終於崩了，你再不崩，我們就崩了。我真他媽醉了，家人們，人家大姨媽1個月都要紅7天，我就紅3天。怎么這麼難呢？而今天的 A 股卻是扛住了壓力，只是微跌32點，跌幅 0.8%， 簡直就是秦始皇被電擊贏麻了。今天這樣的日子，我很慶幸自己把資金分散投資了股市、黃金、比特幣，我能以3種不同的方式虧錢，真的笑死啊！現在整個市場已經明朗化。就是第一階段是拉銀行穩住指數，把指數拉到3500點，然後這第二階段呢是拉國外興起的人工智能，把科技競爭這一塊做起來，然後直接拉科技股，把整個大盤拉到4000點。就在這個時候呢，有多少散戶進場了？有多少散戶目前已經被套了？有多少散戶在高位已經反覆被割？所以說呢，現在所謂的牛市存在太多的不穩定性。即便是有新板塊，也可能會虧錢；即便分散做投資，也可能是虧錢。所以建議當下的炒股人，能不炒股盡量別炒股。今天這個 APP 都不敢打開了，這個股市是啥樣啊？打開全是這個跌了多少了，跌了多少了，跌了多少了。我的個媽，怎麼會這樣子？不知道怎麼說了，就很難過。下午的時候，我以為已經沒有人會拉了，然後我就想着排隊出去吧。我剛把賣單掛上，我還沒有來得及撤，然後它就賣掉了。現在又拉漲停了，1個月2次。那麼值得注意的是，中共官方的這番操作，不止讓小粉紅們崩潰，國人心寒，更讓生活在日本的華人難堪，進退兩難。你說我在日本打工容易嗎？在這才待了2年多，然後又說中日關係現在緊張，讓我們都回國，我咋回呀？你們都在勸我讓我回國，我讓你們看看哈，我還有這麼多麵，這裡邊也有一箱麵，還有這邊也有一箱麵，一袋麵，這是大米，這都是我的，我還沒吃完嘞。就這後邊的麵跟大米買的這麼貴，那這咋整啊？作為一個有良心的中國人，咋還有臉給日本人當狗？這是一位粉絲罵我的。我們只是一個普通的老百姓，來到這裡呢，只是為了把他們的錢掙到自己的口袋裡，帶回中國花，僅此而已。他們現實生活中，當地的老百姓也是無辜的，也沒有說做出傷害我們的事。這博主感慨地說，如果自己在國內可以1個月掙到5、6千塊錢，1年能存下來個10來萬，他也不願意到異國他鄉漂泊在外。而且呢，他在日本也沒有做出出賣國家利益的事，也沒有做出出賣同胞的事。他的目的很明確，那就是賺錢。不要道德綁架誰，也不要罵他們在日本是漢奸賊，他們不偷不搶，光明正大。再說了，他們到日本打工也是國家允許認可的事，總比那些在國內掙不到錢，整天去做一些偷雞摸狗的事要強得多。拖家帶口了，你在這生活工作，你沒法跑，因為這是一種責任。我們是幫助在日本的中國人，相親的。你答應別人做的事情，就一定要做到的。就是我們身上現在不是我們自己。如果一家4口，我們站起來就回國了。當你寫出了這個廣告，哪怕有1個人來，你都不能跑。不要說那麼多人信任我們，對吧？完蛋了！23號我剛到日本，咱們外交部14號凌晨就發布近期避免赴日的提醒。作為已經在日的中國居民，我一定提高防範意識，請祖國放心。順便報告一下，在日本暫時目前我沒有感受到任何的異常，
服務業一如既往的高水平，沒有感受到任何的歧視。不過今天在日本的鄉下跑了一天，確實是挺難受，煙沒了，既找不到買煙的地方，也找不到抽煙的同胞蹭煙。還有一位女博主分享說，她在日本生活了9年，不僅擁有了自己的一家料理店，還生下一個中國寶寶。她每天工作就是記賬，基本每天工作7個小時。雖然自己開店會很辛苦，但是不受約束，內心輕鬆，工資也比國內要樂觀。再加上她在日本生活，每天開銷很少，回報多，這也讓她的小家庭無比的溫馨快樂。不過呢，這樣的描述自然會引起小粉紅們的不滿。我和大家撒謊啊，錯了，真的錯了。其實日本的經濟現在已經不行了，然後我們在這裡起早貪黑的，1個月也就能掙個700-800人民幣，掙不了多少錢。然後我們吃的肉吧，也都是帶有激素的，喝的水吧，都是那個喝什么什麼水。然後蔬菜呢更不用提了，根本就買不起。然後我現在連蔬菜是什麼樣子我都不記得。你看我現在瘦的皮包骨，臉上都沒有肉了。我在這邊是怎麼生活的？天天也就吃個方便麵，裡面還沒有菜啊，還都是那個什麼水泡。許多人不禁對生活在日本的中國人感到同情與無奈，因為一方面他們要面對大陸小粉紅們的隔空謾罵，而另外一方面呢，要面對部分華人在日本的不文明舉動帶來的餘波效應。有本事你警察啞巴，你不是愛打人嗎？你不是愛打人嗎？呀，那個男的咯，你殺雞你得那一個，我那你就你的男的咯，殺雞我那是我男的，你那的你那個。工厂不要外放，工廠不要外放。看你安静的。我哪有毛病啊？啥都沒有啊，他打給哪一條？啊，他打給你啊？啊，他打給你。衝的球。我打給你，我在球後已經打好了，你們男的繼續看。他除了你是不？還是那個毒？滚毒！這是今年9月發生在日本車廂內的事情。一名東北大媽在日本地鐵上觀看北京閱兵直播，完全忽視日本保持安靜的電車禮儀。由於手機音量過大，引來其他乘客的異樣眼光。現場一名中國男子好心提醒，勸他將聲音調小，結果反被大罵。類似的事情還不止這一件。Chinese, you are Chinese？ 我是你爸，你知道不 ？Chinese。我在日本生活9年了，我依舊覺得最難相處的是中國人。為什麼呢？就是這2天我不是從5樓坐電梯下樓嘛，然後中間乘上來2個嘻嘻哈哈的中國人，然後當時他們手裡推着一輛嬰兒車，然後我不是怕他們的嬰兒車推進來比較慢嘛，比較不方便，於是我就摁着那個開門的按鈕，就等他們進來。然後到了1樓之後呢，我再摁着那個開門的按鈕，等他們好好的出去，然後他們就這麼出去之後就沒有了，就這麼結束了。難道我是你們住在5樓的僕人？另一位男子說，有一天他在日本工作的地方，同事請他幫忙為一位中國遊客翻譯，結果他趕到現場的那一刻，心涼了半截兒。因為正常社會的人剛見到對方時會先打個招呼，這應該也是起碼的禮貌。但是呢，這位中國遊客不是這樣的，他見面直接用非常強硬的語氣對他說：“這個怎麼打開啊？”他當時整個人都愣住了，因為他沒有想到國人會是這麼沒有禮貌。對方甚至還直接的埋怨他：“這同是國人，出國在外，你不說給國人長臉嗎？但你起碼不能給國人丟人吧？”都說有怎樣的社會，就有怎樣的人民，這不禁讓人疑惑，為什麼中國人、香港人、台灣人同種同文不同治呢？因為國民性敗壞的最大根源在於中共制度，因為共產黨制度的本質就在於以粗鄙的力量壓制文明的力量，而這也導致了中國無法徹底開放，中華傳統文明也無法真正的展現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兒了。請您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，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們。感謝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